爱诉苦的父母是养不出幸福的孩子的。就为什么一离开家，你就再也不会联系父母，平常也不会和父母分享自己的生活，就哪怕父母主动问你，你都不会如实的告诉他们你的情况，很少想家，更不会期盼过年，因为过年就意味着你要回家面对他们，这会让你心生恐惧，本能的想跑。你可能会认为自己大概率是个白眼狼，但是我想站在心理学的角度解释一下，你之所以和父母不亲，大概率是因为他们在你小的时候就经常性的向你诉苦，在你最弱小的时候承受了太多来自于他们的负面情绪，而你又无力解决，于是呢，家就成了沉重又很窒息的枷锁，让你一想到就会有一种深深的无力感。爱诉苦的父母，他最典型的表现就特别喜欢在孩子面前反复的说自己有多辛苦多不容易啊，就但凡孩子想买点东西吧，就责怪孩子不够懂事，不够体谅他们，又或者是自己过得不幸福，就会在孩子面前说另一半的坏话，最后还要加一句要不是因为你，我早就离了。这种行为本质上就一种只在乎自己立场的焦虑转移。